如果说泰山治嘴硬，那华山就是治命硬。华山是五岳中最高也是最危险的山峰，位于陕西省海拔2154米。华山有3大险道，第一险长空栈道，建造历史可追溯到元朝，距今已有700多年。它是环绕在华山南峰半山腰上，用钢筋木板搭建的，最窄处只有30厘米，最宽处也仅容1人通行。一侧是光溜溜的崖壁，另一侧是空荡荡的天空，脚下则是一眼看不到底的深渊。唯一的安全措施就是钉在山体上的安全绳。第二险，鹞子翻身。在华山的东峰是通往下旗亭的必经之路，上下山都得走这条路。台阶开凿于山体之上，爬的时候脸要贴着石壁，手紧紧地抓着铁链，用脚探寻石窝，交替而下。第三险，苍龙岭。全长1500米，有530多个台阶，虽然有围栏保护，但台阶的宽度还不足1米，两侧还都是1000尺高的悬崖绝壁，走在上面如履刀锋。